Leo 聊四季，天天更新。大家好，我是 Leo， 今天来看 Hera 对上三位一千家的玩家，那我们简称他为一千家联盟。那这场比赛呢很特别，是高原地图啊。那高原地图呢，它的优势是有海地图，那这个应该是对 Hera 是一个大大的加分哦，因为前期呢可以去盖渔船，但新手的情况下来说，这个捕鱼的配置是记不太起来的，而且这个经济前期只要一条配错，很容易就会爆炸，所以这个有海图的时候呢，对 Hera 的优势是更为巨大的，但是又不像一般的那种有湖地形可以出自爆船啊，或者是做一堆战船去守住这个地方。只要 Hera 只要能入侵到一个内陆进去就可以开始无限扩散。好，我们先来介绍一下保加利亚人这个文明。保加利亚人最大的特色是他的营垒建筑物有这个小型城堡的感觉，伤害跟城堡差不多，血量是城堡一半左右，而且保加利亚骑兵是可以倒下之后再继续起来战斗的文明。那这个骑兵呢也被我称为是这个丧尸骑兵，倒下又起来，倒下又起来，非常难缠。你即使出了长枪兵也不一定解得干净，因为他倒下之后呢站起来的形态是步兵形态，步兵打枪兵呢是非常强大的一个单位。那保加利亚人呢还拥有骑兵攻击速度最快的文明特性，那他也可以打马弓。那整体下来呢，保加利亚人是需要打强军师一点的，因为他没有任何的经济加成，所以保加利亚人在前期的战斗会需要去点下一级攻一级防御。而且他的兵工厂跟工程器制造所的肉量也是减半的，所以前期呢打强军师是最佳适合的选项。那接下来介绍一下一千家联盟选择的文明，这边是黄方选择的是这个勃艮第人，勃艮第人可以提前一个时代升级，而且有这个马厩科技半价的关系，城堡时代可以研发重装骑士，一到第五时代游侠科技减半，马上游侠就出来了，速成游侠就是勃艮第人。那勃艮第人的游侠呢稍微弱了一点，没有这个血统的关系，这个叫品种。所以这个用起来血量只有160滴血的游侠稍微可惜一点点，但是它还是有三攻三防，整体用起来的游侠也不会太弱，弱到不能用的情况。这个野外吃住有点尴尬。好，那接下来看一下绿色这边是选择了法兰克人。那法兰克人最大的特色就是吃果子速度特别快，而且游侠的血量是高达192滴血，城堡时代加 20% 血量的关系，相对是等于给了品种这个科技，所以整体法兰克人玩起来是一个节奏性极好的马国。那一律呢，我觉得新手要练世纪帝国的话，法兰克人是最佳训练的一个文明。那接下来介绍一下红色选择的是萨拉森人。萨拉森人最大的特色是他的骆驼血量是游戏里面最多的，但是他没有任何的经济加成，所以也跟保加利亚一样需要打一些强军事，或者要靠自己的这个军事买卖，这个市级买卖，可以获得一些更优惠的价格去做经济调节，获得更好的经济扩张。那萨拉森人的战舰也是特别强大，弩炮战船攻击速度极快，所以在前期呢在打海战时有一定的优势在。那萨拉森人呢，他后期还是要打这个奴隶兵，还有打这个骆驼是最佳适合的。那他的僧侣点下银冠之后还可以放回补血，所以整体萨拉森来说是一个全能型的文明，玩起来是非常强大的。好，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双方会怎么去做一个决策。那 Hera 果不其然是选出了五村伐木，然后去转出渔船的一个策略。那这里一个前期细节就是让自己不断村之后赶快去补下五个人伐木，就可以迅速转出捕鱼的村民跟这个码头出来。前期有这个捕鱼经济效果会非常好，看这个分数就知道，600分对上400分500分，经济直接赢了很多分，大概赢了150左右。那前期还有这个探图分数啦，所以 Tyra 这边应该是探图分数应该赢得更多一点。但感觉 Hera 的肉马是不是已经送掉了，看起来好像被红色给射死了。但至少有探到这个点位了。好，那 Hera 这边一打三的情况下，前期还是会多做一些进攻，因为大家也知道新手对于骚扰的时候是很没有抵抗力的，龙被骚扰一下就乱了阵脚。所以 Hera 应该没意外是会打直程上去，然后出保加利亚骑兵或是直接骑士快攻开始骚扰，
那为什么不打落马？最主要是因为这张地图相对来说比较广阔一点，而且还有这个有海的关系。前期打落马虽然有这个捕鱼的肉类加成，但是以木头消耗量来说会很巨大，很难去捕下均匀之后又捕下这个马厩，所以这边是打直程，我觉得对于 Hera 的流程来说是更加适合的。好，这边 Hera 这边是选择了25寸，点下了封建时代，这个渔船呢可以继续按了，大概按到5到6艘，6到8艘都可以了，其实不要超过8艘以上都还可以接受，但是你捕渔船捕的越多，就意味着你搭配上城堡 style TC 可能就会更难开，或是马就更难开，或是这个兵工厂更难开的问题，所以这个渔船到底要按多少是有点微妙的。那这个捕鱼可以捕到哪时候呢？通常是捕到城堡时代的中期啊，中后期的话还是要点一下这个农田技术开农起来。哇，这边直接一个关本兽把绿色的肉马关起来打，两只臭名打一只肉马是绰绰有余。好，那 Hera 这边呢还是选择了去打猎，这里要捕一个模仿吗？还是要来一个远程吃鹿肉呢？那如果是三只出入肉的话，它就会一只吃不完，然后要变成走两趟，所以现在大部分的玩家都还是选择四村去吃入肉，以前都会选择拉个什么三村去啊，但其实三村跟四村的效率是差不多的，只差别在这个一趟跟两趟的差别，我个人还是也是喜欢一趟就吃完一只鹿的这个效果，毕竟走两趟浪费时间很多。好，那这边看到黄色也是补下了军营，这边军营是打了一个没有很快的，而且是围加型的。好，那 Hera 这边待会补下兵工厂跟市集就可以来升级了。好，果然是打直程。好，这边可以直接 关注在这个渔船上，这个渔船呢现在只有六艘，这个就是一个很典型的升级方法。那大家都会说，哎，渔船不是要补到八艘吗？八艘这是看情况，六艘的话你的木头的容错率可以再更高一点，不太因为会你渔船按太多造成你没有办法补下市集或兵工厂的问题。所以世纪帝国上有很多这种细节可以值得去记，你只要记住之后你的对你的经济前期的配置就会有所提升。好，那城堡时代点下的是一级农跟一级伐木，城堡时代还有两分钟，那待会应该会补个马厩吧，不然这边就要赶快挖石头去插营垒。我怎么觉得这一张地图插营垒 CP 值很高啊，这里补一个营垒直接控制住伯恩地的战船。好，这里出了一艘火战船，诶，刚刚取消了吗？哇，这个火战船取消，看来他是看1000+联盟没有吗？怎么会这样呢？刚刚补火战船的话，这里渔船就不会被骚扰了。哇，这里被骚扰，要不要补个火战船呢？还是要补一下吧，对不对？好，那这边火战船补一下，最后还是选择要补那刚刚取消掉可能是为了得一级一农，一农一木，让自己经济再更好一点。好，这里再稍微去现在红色可以从岸边看一下状况。好，渔船往下拉，这里鲑鱼群就去吃。那后方这里没有太大的变化，现在看不出来 Hera 的意图是什么样，也没有想要打骑士快攻，有放这个野马厩吗？也没有。好， Hera 这边决定是要转 3TC 开农，这里要补 TC。 好，待会这个 TC 补下，这个羊还可以继续吃，补下了二级伐木。哇，居然打保加利亚走经济型打法，还是 Hera 到意识到了一点，新手们懂得都不是很快所以这边打经济型打法可能会对他自己后期的经济有优势，可以继续跟对方做交换。因为 Hera 以前他们在打1-3的时候都是前期快攻骚扰，虽然有时候打得赢，但是以大部分的时候还是以失败告终。最主要的问题就是前期打快攻之后经济就没有很好，很容易因为打快攻之后损失太多的经济，然后后期对方经济也慢慢浓起了，就变成数量打不赢的问题了。所以打一个快攻来说是有一定的风险在的，但是如果你打对农呢，如果你的时代科技够强的话，直接丢掉一根之后直接1-2的话还是有机会的，毕竟自己的经济好，要一直用兵力去跟对方交换也不是太大问题。所以我觉得 Hera 这边做出这个改变是相当重要的。好，
这个所谓的战术是死的，但是人是活的啊。哎，还是。好，怎么觉得怪怪的？好，这里三 T C 继续开农。好，这里开农之后可以补一个圣过修道院啊，下方的码头，这里要想一下啊。哦，这里补了很多房子，避免被登陆。这个是防止维京人登陆吗？以前的英格兰人是不是也是这样子的？到处都建一个小屋子，看哪里有这个海盗上岸啊。好，最近回去看这个海盗战记啊，对于这个喜欢中世纪的我，很喜欢维京人的我啊，看这个海盗战记啊，蛮有这个感触的啊，维京人啊，但这场没有维京人，好，我们先略过这个话题。好，这里三艘火战船烧掉这个城门啊，让这个绿色有点心不在焉，会觉得哇，这个怎么办？杀进来，哇，这个罗马砍掉一艘战船没问题，哎呀 ，Hera 有点尴尬，我还在砍哦。这个极限距离砍到三只肉马，做到了一个不错的反击。好，右边两艘战船过来 ，Hera 可能会打不赢哦。这个是满血的战船，这里鱼池可能要放弃了，要不要鬼转农田三农二农开农，还是要直接补下五 TC 呢 ？Hera 这边一直没有进攻，让一千家联盟觉得很奇怪啊，奇怪 ，Hera 怎么都没有来，家里都围死了啊。啊，但是其实绿色没有围死啊，只有黄色围死。黄色这个围死还可以，虽然围的有点慢啊，这个时间点围的话，其实有点为时已晚啊。好，上方这里看一下，罗马这个洞我没有进来，其实上面是可以直接进来的啊。好，这边又补下一个 TC， 果然是要4 TC、5 TC， 无情开农，二级农田也补下了。如果要开农的话，二级农田这里补是一个不错的时间点哈，因为这里农田第一轮已经吃的差不多了，然后这里再补一个农田，而且新的田也可以吃到这些加成，农田科技哪时候补也算是蛮讲究的哈。好，左边这个渔船继续争取一些时间，战船应该是没有继续要补了，只安了一艘火战船。好，前期吃的这些大鱼哦，经济已经满补了，待会就直接继续按村民，然后盖更多 TC。好，三只肉马走进来，这里要收村，用 TC 反击一下。好，新手们的控制力哦，常常会有不足的状况，很容易就这样子送掉自己的肉马，对吧？一只村民都没有倒，好，三只肉马直接送光。好，这里黄色补下了重装骑士，还有耕种技术。那城堡时代也补下了，现在绿色是最后上城堡时代的玩家，因为他前面出了太多肉嘛啊。好，这里上城堡时代，法兰克人可能会打一个骑士堡给压力，但是现在法兰克人的经济没有到很好，哎呀，他有可能是想要单 TC 全出骑士压制，现在肉量其实还蛮多的，但是只能打一波。哎，结果是鬼转要开农。OK， 这时候一千家联盟不约而同的啊，直接补下了双 TC， 还是他们其实有在用这个 Discord 的语音交流。哎，我们该补 TC 了吧？哎，对，该补了，该补了，然后就开始补 TC 了，有可能，有可能。好 ，Hera 到现在啊还没有大动作哦。那现在可以看到，明显上面的村民数量是77村打111村哦 ，Hera 一个人抵三个人。但是没有办法超越三家的这个资源量啊。那军力来说，现在只有一支哦。现在上面这个图表可以稍微参考一下现在的兵力是如何。好，那不过敌人一上城堡时代，马上补下了重装骑士的升级，然后城堡也在前线补了一个，对吧？在前方补了一个营垒，稍微做防守。这里村民要守村 ，OK， 差点就被砍死了一只村民。好，营垒补下之后，补了一堆军营，还是补军营？哎，没有，我以这个也是军营，这个也是营垒啊。好，军营补下了，是要转枪兵吗？还是要转保加利亚骑兵呢？个人觉得保加利亚骑兵可能会更有用一点，毕竟这个是保兵单位。好，好，现在大家变成三 TC 开农。待会要 Hera 面临的是各种的骑兵乱窜。94村对上131村，
好，澳大利亚骑兵铲了几只之后，稍微停一下，还是要先升帝王时代了。好，等一下一级挖金步兵铠甲。好，最后火战船还是被打掉了，好，只剩最后一艘。哇，这里有一只村民走到了外面，看来是要被砍死了。这只村民跑得掉吗？哇，来不及，想要秀。后面这里有个洞哦，不知道有没有看到，赶快补。好，上方也有骚扰，这一波骚扰让黑拉上面的骆驼哦，完了完了完了，上面这里村民死伤有点惨重。到底跟一千家联盟对农是不是一件正确的事情呢？现在还看不出来。好，左边稍微维持一下，后面补了更多农田，补下了骑兵铠甲。Hera 这里开始展出了一些骑兵单位，现在法兰克开始猛攻，这里要收村，语音累战应该暂时防守没有太大问题。法兰克这里居然没有点骑兵铠甲，哇，有吗？哦，是 Hera 这边的银垒太痛吗？怎么觉得好像血量有点少啊？刚刚怎么觉得好像银垒射的有点痛？啊，这边因为收村的关系啊，觉得银垒威力有点想象中的更痛一点点。好，这里补了一个哨站，并没有补城门。进来的骑兵直接用丧尸骑兵，保加利亚骑兵直接收掉。Hera 点下了护卫技术二级攻，这边的城堡没有太多的动静。好，骆驼过来，保加利亚骑兵打这个骆驼算是 OK 的，毕竟下马之后，步兵版本的保加利亚骑兵打骆驼伤害也是很高啊。啊，这边可能要硬开了，直接先秒一只骆驼，接一只骆驼也要倒地。好，解掉保加利亚骑兵，但下马之后继续拿流星锤再敲，解很难解的干净。啊，这个下马版的保加利亚骑兵血量还是很不错，45滴血，近战防御还有两点。骆驼是6+1，现在是打下5滴血保加利亚骑兵下马版本。OK， 那这里没有办法。保加利亚这里是很难打，那如果这边再继续按太多的保加利亚骑兵，待会帝王时代升不上去，现在是城堡时代变五五开的情况，你等下赶快升到帝王时代，打出这个时代上的优势，不然现在外面门口已经被压制住了，外面已经有城堡，黑布拉有没有看到？哇，这里很危险。好，那城堡不在家里。好，右边这波打斗还没有停止。现在沙拉森人有点在送骆驼，好，一千家联盟现在帝王时代还有2分半，三级伐木也点下了，现在 Hera 帝王时代也补下，好，还补了一个弹道学，那这边二级射要不要投资一下呢？二级射这边投资，让银垒跟城堡的防守能力效果再更好一点。但现在目前看起来，一千家联盟只有皇室有捕鱼，那这个鱼池居然渔网还捕在了一个奇怪的地方。好，这里看起来骑兵单位要继续出了，好，补下了耕种技术，还有品种，把保加利亚骑兵的科技全部点一点。好，那待会伯恩帝这边升级上去之后，速成游侠。这蛮关键的，这个游侠能不能打出一些伤害来啊？好，那 Hera 这边可以把右边这里给堵口，把这个口给堵死看看，其实也蛮不错的。好，这里有更多骆驼过来，但这边盖银雷有没有看到呢？ Hera 这里堵下，右边这里要稍微围一下吗？好，但没有办法，骑士还是杀过来了，银雷还有 10%。骑士两只开始输出，盖好之后收村。好，这里城一垒盖好了，骆驼被射有点痛。现在右边进来，哦，这个骑士怎么那么痛？被射这么痛啊？三发就死一只骑士嘞，银垒有这么痛的吗？搞得好像骑士没有点防御力一样。哦，这个剑士好猛，好猛。
OK， 全部射掉。好，升到帝王时代，马上补下了马镫。巨型投石机没有第一时间出，我们敌人这边巨型投石机也没残，这里有非常多的保加利亚骑兵。马镫点下之后，保加利亚骑兵的攻击速度大幅上升，先点下了攻击力而不是防御力。游侠这边还有两分钟才升级好。Hera 这里是决定要继续打保加利亚骑兵，保加利亚骑兵转完之后要转大冲车吗？这里都是一个问题啊。好，这里还转出了枪兵作为防守用的，因为他有意识到对方法兰克跟萨森全部都是骑兵单位，出枪兵交换确实是一个不错的选项。好，这里有个窄口，还有银磊在后面帮忙输出。好，这边一直用保加利亚骑兵去吸引对方的骑兵过来。哇，这里手势控制力不够，送掉了一些骑兵。这里冲车想要攻城，但应该是很难攻了。好，这边补了一些军营，在示意着，我有枪兵，你别过来啊。好， Hera 点一下精锐保加利亚骑兵的升级。现在游侠还有10秒钟，但我觉得 Hera 应该是扛不住哦。对方三家一直有兵把 Hera 堵在这里，现在1000家联盟只要专心堵住这些口就没问题了。好，这时候伯文迪来，游侠没有直接往里面冲，反而是往右边进攻，帮忙一下右边的队友，右边的防线开始溃败。好，这些保加利亚的士兵伤害非常高，攻击速度之快，这边游侠直接突破，巨型投石机开始产生出来。好，骑兵补下，化学也补下。好，这个放箭会有化学了。好，这里游侠好像要送光咯。好，保加利亚骑兵开始四处乱窜。OK， 突破这个防线之后就可以直捣黄龙，赶快去攻击敌方的城镇中心或是村民。现在帝王时代保加利亚骑兵马镫砍得很快，这个 T 是要被手撕掉了。哇，这个也太耐抗箭矢了吧，怎么射都是一滴血， TC 直接被砍掉，村民想要逃。好，这边的巨型投石机开始攻城，枪兵也补下。哇，这么多的游侠，伯文帝这波游侠有机会哦。速成游侠对于新手来说也是蛮友善的。好，这里戳戳戳戳戳，大量枪兵赶快挡住正面。好，守护一下守护一下，不要让对方的游侠突破这里的防线。哇，这里防线好像也是夹不住，游侠数量太多，但是枪兵数量没有损失太多，好像还是有机会。左右两边都有一直在放箭的城堡跟营垒，这一波游侠应该是要送光了。 Hera 这一波挡得非常漂亮。好， Hera 这边再用保加利亚骑兵继续守势城镇中心，后方的骑兵也开始绕到这里来了。哇，这里好像打不下来了，这一波保加利亚骑兵应该是被挡住了。好，这边下马摆赶快打骆驼很好用。好，这边这里有一波大反击，保加利亚骑兵加上枪兵直接戳爆了正面的游侠。游侠这边继续补了过来，但是资源量还够吗？伯文帝的资源已经见底了。Hera 这一波反击战打得非常漂亮。好，这里再一波手撕保加利亚骑兵啊，不，手撕 TC。 好，保加利亚骑兵右侧这里没有拿下 TC， 稍微可惜了一点。好，这里突破了正前方的城堡， Hera 开始要绝地大反攻了，但这里已经充满了伯文帝的马厩。好，这边再继续想要守尸，但是保加利亚骑兵遇到这么多的骑士还是挡不住。现在军力方面呢，可以看到 Hera 的兵力是72支单位对上33支的敌方单位，现在 Hera 的军事上有明显上的优势，但是以经济来说呢，是还输给对手快要一倍的村民量啊。好，这四只游侠又立大功咯。 Hera 不知道有没有看到。
好，巨型投石机，赶快架起来。好，黑拉这边也拉了一堆村民，赶快往前。但是右侧好像被突破了。哎，结果这个村民想要来盖堡吗？怎么直接撞到伊莲脸上呢？黑拉这一波好像有机会。伯文迪直接 TC 被手撕，大量军队开始入侵。哇，这个保加利亚骑兵敲的速度真的是贼快啊！好，墙壁继续戳。好，这根城堡盖起来，这里的矿都是成为 Hera 的。Hera 已经秒杀一家了，但是伯文迪人不甘示弱，你拆我家，我也拆你家，看谁 BD 的更猛。但保加利亚左边这里是稍微维持的，但这个房子有点危险啊。好，现在 Hera 不管家里的状况，赶快再派兵继续往外打，200人口继续输出。没想到 Hera 一打三，最后是选择了开农方法，好像是有机会的。好，这里看一下有机会吗？好，这面骆驼直接用保加利亚骑兵给敲掉。好，游侠进来，里面真的是各种箭矢乱射啊！里面还有吗？没有营垒了，完蛋，这一坨村民可能有点危险。好，下方保加利亚骑兵继续进攻。好，继续拆除剩余的队友。好，这里还有一堆村民哦，可以抓。好，看一下右侧，右侧这里也是一片狼藉啊 ！Hera 的保加利亚骑兵真的是很万用啊！啊，打骆驼。对方骆驼解不干净，打骑兵的话，啊，我攻速够快也会敲得赢你。保加利亚骑兵比较害怕箭矢而已啊，当然他这个箭矢好像说害怕也不到非常害怕，真的要用近战单位哦，直接强力输出会更好。应该是比较怕奴隶兵啊，严格上来讲的话，不管是下马板或是骑马板，奴隶兵都有这个一攻射程还有伤害哦，基本伤害，整体打保加利亚骑兵是非常好用的。好，看起来保加利亚骑兵这一波应该是能拿下黄色，那绿色应该也是快要没呼吸了。这边还直接开敲城堡，这个城堡血量掉得好快，哇，这个城堡也没了。好，现在右侧保加利亚骑兵继续进攻，红色，现在绿色变成最后一片净土。Hera 这波进攻就像荆棘的巨人一样，各种巨人四面八方进攻，没有玛利亚城墙就挡不住这边的进攻。现在野外都是一堆保加利亚骑兵，这时候1000加联盟打出了GG。绿色这边很想要继续农，但是黄色不想狙，黄色觉得自己还有希望。哎啊，但最后还是打错了GG吗？应该是打错了，应该是按一按成二了。好，看起来 Hera 应该是拿下了，没有办法再回弄了。果然用这个大量经济哦去打对手是最好的选项。好，这时候黄色打出了追击，我们恭喜 Hera 拿下1-3啊，一打三的这个精彩比赛。那 Hera 这波保加利亚骑兵选的是非常不错、啊。看来他们已经放弃了单挑思维，蒙古图记团战很强的一个想法。虽然蒙古图记强，但成型不容易。保加利亚骑兵成型虽然也不容易，但是至少他的这个成型之后，近战单位也可以手撕城堡、手撕 TC 哦，不太需要控哦，让他自由发挥哦。保加利亚骑兵的伤害还是非常亮眼的。好，我们来看一下经济的部分。那经济的部分是由 Hera 拿下所有的资源胜利啊，哇，全部都赢啊！这个经济型开农还是最强打法。好啦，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喽。那如果喜欢这部影片，请记得帮我订阅，我们就下次再见喽，各位拜拜。